拿着相机捕捉画面，随后再回到电脑前修图，这是摄影工作者陈先生的日常。既然拍摄是兴趣也是生计，在台北生活什么都要花钱，陈先生有自己的理财规划。大概以我们自己的这样去计算的话，我觉得真的是太辛苦了。对，那以目前的评估来讲会觉得不太值得啦。对，就是觉得，而且这个一下去就是二三十年起跳的事情。他太太两人双薪家庭，在木栅租屋，暂时也不考虑买房买车。陈先生表示，在台北生活花费大，若是为了买房得扛上大笔贷款，甚至压得自己喘不过气，并非上上之选，选择以保险的方式来规划理财，看你要选择怎么样的生活方式而已。对，如果你要以过去的标准来比照的话，那就一定是非常辛苦。就是你可能你觉得，就是房子、车子跟你都要比照到这个一定的规格的话，那你就是一定是要付出未来的几十年的生活品质来换这件事情。没办法，毕竟台北寸土寸金，任何花费都得精打细算。尤其是青壮年族群，身处通膨环境下打拼，压力真的不小。要在大台北地区生活，真的是非常的不简单。根据最新的统计调查，全国国人呢平均要负担24.7万的负债，而且还有个人的负债，包含信贷、房贷跟学贷，而且呢要在短时间之内抽出一笔一级款，很多人是没有办法的。根据财务部国债中资料，截止到11月12号为止，中央政府债务未偿余额合计是5兆7748亿元台币，平均每人负担债务24.7万元。金融研讯院调查也指出，台湾民众储蓄借贷情况存在双峰两极，有30%民众储蓄跟投资非常丰厚充足，但却有另外30%民众仅有低于5万元，甚至没有任何储蓄。16%民众觉得收支困难，近20%的民众没有办法在1周之内筹到10万元来因应紧急事故。薪资成长的速度追不上所得成长的速度啊，当然也追不上房价的速度。那然后薪资里面30K 以下的人大概有30%多，不容易拿出10万块出来的这群人，那他们当然会比较辛苦。那这些要买房子的话，那当然就会变得更困难。中央大学研究发现，指数区间为0到200，以100为中立值，超过为乐观，未达则是悲观。台湾民众的消费者破产指数总指数是 111.94， 虽然属于乐观，但调查也指出，民众对于自身债务的问题规划以及相关法制认知还需要加强，尤其是青壮年最常背负房贷、学贷、车贷的一群，经济压力也是最大。台湾30到45岁年轻人，那房贷的一个负担应该是占了整体负债相当大的一个比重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从这个部分来看的话，因为最近房价飙涨，所以在这个全台的一个所谓房贷负担率上面来说，一般都超过30%。那其中像北市的话，甚至于逼近60%。破产报告揭露几大警讯，包括青壮族群压力大，北部破产风险低，东部破产风险相对高，接案跟打零工的人债务压力也比其他族群来得更重更大。现在我们叫做非典型就业，就是打零工啊或者 part time 这群人的比例其实是越来越高的。那特别注意哈，包含了 Uber 的这些送货人员嘛哈，他们这群人里面很多都是拿最低工资，这很辛苦。破产两字虽然沉重，但也凸显当今社会现况，民众唯有多方思考，妥善理财，才能紧紧守住荷包。TV新闻徐国恒、蓝玉明台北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